好了，还是由我来说吧，我们分手吧。不要分开。你可以恨我怨我，我都不会回头，哪怕你伤心，我也不会再过问。因为我知道，相爱不如相知。那么分手吧，是真正真正的分手。但灵儿，你要记着，在佳儿哥哥的心里，灵儿永远都在。嗯，佳儿哥哥，保重，灵儿先走了。你要保重。